你飞的时候敢不敢让旅客自己放行李？那必须的呀！就是说哈，我在飞机上也是可装了，要不咋说我腰到现在都挺好的呢？就是有些空姐腰都不好了，我就站在那儿呢，虽然看起来我人高马大的哈，但是我也不是非常积极主动的去帮每一个旅客放行李，我青壮年啊。哎，不管男士女士哈，那会表现出我非常积极，我会上前说啊，我来帮你，咱一起放行李吧。然后这个时候呢，我已经说一起，你也不好意思拒绝我，对吧？你要给我放在这儿，我说咱还是一起抬一下吧。然后我们俩就一起抓着这个行李，你不使劲儿，我不使劲儿，哎，你使劲儿，我使一点劲儿，然后才把这个行李放上去。不会直接拒绝的，除非说除了那种很娇弱、很娇小，就是儿童、老人除外哈，我这个人还是有良心的。